这只罗威纳犬明明已经非常害怕高狼犬了，但是还在故作勇敢，在凶它。刚刚这几只猛犬在运动场又切磋了一下武艺，体力消耗非常大。您可以看到罗威纳犬跟中亚牧羊犬直接给累趴下了。由于咱们猛犬基地的屋顶都是由彩钢瓦这种铁皮搭成的，所以夏天温度还是比较高的。我发现这群狗里面，德牧啊、中亚牧羊犬、罗威纳犬、高狼犬，体力最好的就是这只黄色的高狼犬。估计有一方面就是这只狗体重也是最轻的，它比较瘦啊。这只高狼犬目前啊处于长骨架的阶段，它现在是8个月大，肩高是在70多公分。烈日当空，温度是非常高啊。网上有一种传言啊，那就是中亚牧羊犬虽然体型非常庞大，但是战斗力往往没有高狼犬更加强悍，因为高狼犬对比中亚牧羊犬，它的体力会更加好啊。实际情况来看，的确也是如此。你看这只中亚牧羊犬现在累得已经一动也不想动了，但是高狼呢，体力还是非常好啊。刚才太阳这么大的情况之下，它还东奔西跑啊，和每一个狗笼里面的狗都联络一下感情。不得不说，它的社交能力是非常强的。咱们带这帮狗子到河边去洗个澡吧，给它们降降温。谢谢收看本期视频。